3000多万人看过我昨天那条视频了。有人问我4只猫送出去没？那真是送不了一点，毕竟除猫毛是真的不花钱啊。窗帘上的猫毛，平时搞卫生的橡胶手套就能搞定，猫毛直接搓成条。还有猫爬架、猫窝这种重灾区，一搓一个爽。还有老公得买一个男用的洗碗海绵，别丢，拿来擦衣服上的猫毛贼好用，蘸毛器蘸了10个回合，没这3两下有效，简直是猫毛界的橡皮擦，还不怕伤衣服。急出门的时候全指望它了。家里有地毯的都知道，无论多强的吸尘器，在渗透级的猫毛面前也得低头坐地。其实不到1杯奶茶钱就能搞定，就这个小东西来回刮，特解压。养猫的幸福感绝不能被这些事情降低。